那这个我也请教我现场的大安区的立委参选人佩芬，佩芬在这个投票前也曾经来过向前看录影。那佩芬这是这辈子第一次投入选战，那这个是哈佛女孩，但是你在大安区的得票，事实上跟林丽华的差距是很小的。是是。对，这一次我在大安区得到75000票，然后是大安区史上最高，就挑战国民党籍的候选人最高的。那包括得票率是42.3%，那也是挑战国民党籍史上最高的。那其实我觉得从这里我们可以看得出来，因为传统上我们认为说大安区是铁板一块，但是大安区的版图也在松动。那包括说，哎，就是没有说踢不动的铁板，没有搬不倒的高墙。而且我觉得有一个是很特别的是，我们说大安区它是知识蓝、经济蓝，但其实这些知识蓝、经济蓝，哎，他们可能也会就是不是那么始终效忠于国民党的。那会不会说这些知识蓝、经济蓝，我觉得在这一次。从我跟林益华之间，我在国民党对手林益华之间的这种就是差距的那么小来看，其实可以看得出来说，知识蓝、经济蓝也有可能会变成知识绿、经济绿。因为我这次自己投入的时间非常的短暂，对，在选前3个多月才投入，所以其实这个我觉得，如果说时间再拉长一点，或许这个的效果会更加的明显。那我觉得其实也可以看得出来了，就是我们在大安区是非常，其实不止在大安区，非常辛苦的，非常非常辛苦，非常辛苦。但是这一次民进党在很多的艰困选区。其实都是推派像我一样的年轻人出来参选。那年轻的，你什么时候接受到民进党这一个艰难任务的？9月初。真的是很紧急。1月投票，其实1月就投票，就只有4个月左右的时间。对，那你接受到这个任务，是谁给你这个任务？是党中央，那个时候是罗文嘉，罗文嘉秘书长。那罗文嘉为什么挑中你？是你自告奋勇？我完全不认识他，是他们找到我的。他们怎么找到你？是透过李问，李问推荐的。对，李问在马祖的那位李问，选马祖的那一个。是是是 是, 是。好，那李问也是这个民进党的年轻世代。对对。那李问事实上先前也是党工的党职世代。是，他是他是。那我自己其实之前并不是在民进党里面，我是在总统府国安会里面。对对。那当然，因为李问他也待过国安会，我们也是这样子。你们就认识。对对对对对。那李问为什么推荐你？李问为什么不自己来选大安区？李问挑战更难的，他觉得马祖比较难，对，马祖是更难啊。李问对马祖充满了热情，对。那所以李问推荐你，那罗文嘉就找上你，是是是。所以显然罗文嘉愿意投资一些年轻的世代嘛，他怎么跟你开口说，哎？谢佩芬啊，我要推荐你去选立委哦。真的，他差不多就这样开口的。真的哦。对对，他先打电话给我，因为我不认识他，我也不知道他的号码，所以就是对我来讲是一通陌生的电话。然后他怎么跟你说？后来很多人都跟我说你不怕是诈骗的，我也想说，对，我那时候怎么这么单纯，就相信他是罗文嘉了。那他跟你说我是罗文嘉，我要找你。对，他就说我说有没有空到党部跟他见一个面。然后呢？然后我就去，就后来就跟他安排时间到党部了。那就是到他办公室坐下来之后，基本上就是寒暄了一下下之后，他就问我说要不要选立委。我想说这个党怎么这样子在挑立委的候选人呢？就是我不认识你。那你第一句话你怎么回罗文嘉？我好像就愣住了吧，我不太记得我确切第一句话怎么回他，但是差不多的前几句话我就跟他就跟我就跟他说你很勇敢耶，你根本不认识我。然后他是说他已经就是打电话给一些认识我的人，已经问过了，觉得那他又怎么说服你？他怎么说服你？我觉得几个说服，就是包括说他就觉得年轻人应该站在第一线。然后我觉得其实他的说服我不太需要他太多太多的说服，因为虽然说我并没有打定主意说，其实我在之前完全没有打算说要选立委，但是我觉得当机会来的时候，我也会觉得说我可以站在你很幸福，我等25年没有接到电话，可以把你的电话留给罗文嘉，25年的议员，我觉得啦，我觉得不是，就是我觉得这就是国民党败亡的原因，是啊，我觉得今天连胜文我第二次刁他。还好意思要世代交替抢党权？连胜文敢不敢说我去台南艰困选区？我去高雄艰困选区。念哈佛跟念哥伦比亚，大家都是同一个水准，可是剩下的是勇气、智商跟勇气嘛。那所以你要怎么投入选战？罗文嘉有给你资源吗？有教会打选战的人给你吗？
其实我觉得没有那么细的给我说告诉我怎么他选战，他的感觉就是要我自己去发挥，但是作为那就是放牛吃草啊。作为一个新人，其实我还一开始我还真不知道如何发挥起。我知道罗文嘉的逻辑，所以我今天请他来。罗文嘉全都找年轻知识精英，你问你也是一个硕士，那个是整体的概念啊。然后那个吴一农哈佛不耶鲁，然后高盛。然后谢佩芬哈佛女孩，然后我们先撇开马祖不谈，我们知道台北市双北市这种地方最重视学历，然后罗文嘉在破除一个形象，柯文哲拿下台北市其中一个原因是柯文哲叫做台大医生，那是他过去的第一品牌，台大这件事情台北市人买单，大安区买单，好，那哈佛这件事情台北市人更买单，耶鲁这件事情台北市人更买单，所以罗文嘉我猜测判断他是这样子挑，然后他挑年轻的，年轻的尽管他没有政治的资历，可是他用这个面孔去洗民进党在北部的品牌形象，所以吴怡农可以是一个品牌形象，李问可以是一个，谢佩芬可以是一个，这个很像品牌行销在做代言人，那我代言人挑谁当然就决定我的品牌是谁嘛，哎，代言人挑白冰冰跟蔡依林保证品牌形象是不一样，但是白冰冰也有市场，蔡依林也有市场，我没有要否定谁哦，我只是说这里头有一个政党的年轻世代的经营的操作，后来谁率先帮你选举？后来的安排是让简淑培市议员当我的总干事。OK，那但是说到范云，其实因为范云是一直到他加入民进党的部分区名单的时候，才正式的确定说，就是在大安区这里，就是由我来单挑。林奕华，但是在范云教授加入之前，其实都是一直处于三个人，而且是等于是。绿色这边的票是我跟范云两个人在争的状态，然后但其实我那时候我实际上我其实也真的不知道范云会不会退，然后所以一开始真的非常非常辛苦，头两个月，因为大家看到我就觉得你不只是炮灰，而且你们绿营的票还没有团结，你整个是分掉，而且范云已经上一次选过，他又经营了三四年，所以就是要这两个人选的话，很多人是选范云的，所以一开始的两个多月就是一直处于一个非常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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困难的一个阶段，那是范云后来就是加入成为民进党部分区名单的时候，至少我自己确定说，在这里就是挑战林就是跟国民党对决的人就是我。好，就是、那简淑培给了你什么实质的协助？因为他毕竟是在地的议员，他至少有一些在地的人脉嘛。是是是，确实就是包括我们在地的田花咖，然后还有一些选战的方向。其实一开始我们大家一起开了一次会，那因为其实我自己的经历有包括说哈佛的双硕士，然后其实我还在联合国担任过外交官，这在台湾是很少见的经历，只是到底要怎么样，而且又是一个年轻的女孩，是又是年轻，然后又是女性，然后也是个海外归国，台大法律系的了，台大法律系，对，只是一开始到底要，你在哈佛念了两个硕士，我念了两个，哪两个？法学硕士跟公共政策的硕士。好，那后来为什么去联合国的工作呢？因为我一直都是对于台湾的国际地位有兴趣。对，那我是希望说能够打入世界外交的中心。那你怎么去申请联合国的工作？那个时候我代表的是台湾的友邦，叫做图瓦鲁。哦，对，那哪来的图瓦鲁的这一串关系？是就是因为台湾自己不是联合国的会员国，所以说你没有办法在联合国里就是代表台湾啊，或者是说就是以台湾的管道进去。但是世界上有很多其他国家，他们其实蛮缺人才的。那包括图瓦鲁，它是世界上第四小的国家，他们其实很缺外交人才。那我自己的专业背景就是国际法跟国际谈判，对，所以我们两个我们算是一拍即合啦，就是说你怎么跟他们找到合作的关系？我就知道，我其实一开始是实习生的身份进去的，然后因为在我那个时候在就是找说怎么进联合国的时候，就有听说哎，有一些国家他们会接受实习生，那他们就是包括说台湾的实习生也是可以。我在哈佛法学院毕业之后啊，或我有考美国的纽约州律师，然后后来就是申请到这个图瓦鲁驻联合国代表团的工作，在纽约，等于是一开始是实习，然后后来转成正职，就担任图瓦鲁的正式的外交官。那在那里做了三年之后，我又再回去哈佛大学，我再申请一次回去哈佛大学的甘乃迪政府学院读公共政策的硕士。
硕士。那你回台湾就进了这个总统府的国安工作。对，谁帮你介绍这一个工作？那个时候是总统府的咨询委员陶怡芬，他刚好要陶老师，对对对，陶老师，他是台大政治系教授，我以前上过他的课。那他那个时候获聘为咨询委员，所以我跟着他一起进去的。OK， 所以那个时候等于陶老师是蔡英文的国安团队的其中一员。是，那陶老师一定是认可你是一个聪明优秀的学生，所以陶老师就把你抓进去这个团队。是，所以你就有了总统府的国安团队的工作资历。是，你这个资历做了多久？我做了一年多，然后就接到罗文嘉的电话说叫你去选举。对不对？差不多。好，所以你的人生的工作经验对于台湾社会来讲就是一个年轻世代的一个全新的面孔嘛。是，那我觉得民进党现在就会栽培这一类的知识精英。就是说过去在国民党你会看到很多常春藤的硕博士。 对， 对，那他们确实可能有一些是有国际政治国际关系或者金融的专业特定的专业，但是过去你比较不容易在民进党的这个政治人物找到这样的基因。但是民进党现在大量投资类似谢佩芬这样的年轻精英，然后这样的精英他到了大安区他最后还是得到蛮高度的认可。对对，确实是很高度，这次是创大安区的记录。你假设你去菜市场啊，扫街拜票啊，然后去店家啊，拜托大家支持啊，一般的大安区的居民怎么看你？我觉得可能是因为我是新面孔，很年轻，所以大家看到我，我其实也不知道这个人是蓝是绿，但大家看到我都很友善。就是那因为我其实平常在拜票，应该说大安区的年轻人其实我平常也碰不到。就是我真的去市场啊，我去店家，其实碰到的都是中年人、老年轻人。对对，拜票拜不到老的，对你笑个票是投林益华。但有的有的，我那一天去市场还是有一些啦，还是有。但有的因为我太常跑了，我才三个多月的时间，我就是那一天我去一个市场，他跟我说他已经跟我握五次手。你可能到了同一个传统市场超过五次，那他显然就会对你留下印象，留下印象了。对，所以这个对于年轻世代来讲，基层的耕耘仍然是非常重要的。我们稍后回到节目现场。